电脑辅助机械设计之图，丙级306零件1，我们画 x1、y1。好，这边有个 y 加47，所以我们要 y1 35，所以35加47，所以这边是82，所以一半是41，所以这个41是这样来的。好，这边有个问号，那问号呢是这边两个之间的距离 y。加上这两块，这两块是16，所以16乘以2，所以这边应该是67。好，那我们看到的这个用矩形框起来都是算出来的。啊，这边是41，啊，因为一半。好，这边是8.5，41减掉这边y1再减掉15，所以是8.5。啊，这边是15减13，所以是2。那这边是。圈圈的16是量测的，54是量测的，65也是量测出来的。那我们有了这个尺寸之后，我们可以用1、2、3、4个矩形去堆叠。好，这题也牵涉到 x， 好 ，x 是这个角度，这个角度是30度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在做的时候，这一边是180减掉15度，2×x， 所以等于165度。好，所以它整个图形大概就是长这个样，这边尺寸最多啊，所以我们就从这边开始画。我们用矩形 IC 小老鼠41、17，好 IC 矩形小老鼠15，逗点65，移动。这个右下角对准这里，好，正交打开，移动，水平往左边移8.5，好 ，IC 小老鼠16，逗点2，移动 N， 左下角对这个左下角 ，IC。小老鼠3.5，逗点11，左下角对这边。好，有了这4个 x， overkill 一下，确定。好 ，F。2，这边导个2的圆角，好多重的，这边也导个2的圆角，接下来这边导个2的圆角。好，他说没有标注的都是2，但是呢，这里看起来应该比2小一点点，所以我们可以导1，但你也可以导2，我导1F， 好，1多重的。这边导个1，好，那我把这条线补回来。好 ，F 一样是1。好，接下来我把这里杀掉，把这里杀掉。T 啊，这个杀掉。好，这样就得到一半。近色很慢。我们来处理下面这里。好 ，IC 小老鼠14，逗点3，移动。好，上面这个孔是16，是 offset。16除以2 ，T 啊 ，T 啊 ，L1 ，T 3，中心线。
这里连起来啊，所以 EX。overkill 一下。好，先做到这里，接下来我们来做右边这个 REC， 这一点要对齐。小老鼠11019，好，110是量测的，移动，水平移过来 ，REC， 小老鼠110.82，好，这个是上视图，移动，垂直往上移。 F R 5聚合线，画一条中间的中心线 C， 圆心距离它12的地方，然后 D 16，同圆心 D 32。 直线，直线，直线，直线。T 啊，以这两个当边界，把它杀掉。T 啊，这两个当边界，把它杀掉。T 啊，这边杀掉。直线。 这个是中心线，是 LEN T 3 3 3。好，我把这个MI 近射到对面去。好 ，T 啊，好，这边有 N6的轮孔是 C， 它距离它是。 34的地方，M6， 所以是 D6。接下来它的深度用 0.5， 所以偏移 0.5 进来。好，中心线 ，LEN 1 3 3 3。好，本麦近射到对面去。 接下来偏移7，偏移7，偏移7。T 啊，这两个圆弧当边界，这个多余的把它杀掉。好，我们暂时先做到这里，其他的等一下再来补。然后接下来 RAY 射线。 从这个交汇处，再做一条从这个交汇处炸开来 X， 偏移3，偏移3，下面这条线往上偏3。 T 啊，从这里当边界，这边杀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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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REC 小老鼠54 2，移动，移动上面这个终点，移到。 上面这个终点，好，接下来 X overkill 一下，决定，好，短圆角 F R 2。 这边到2的圆角
这边也导个2个圆角 ，T 啊，这条不要。RC 小老鼠66逗点63，按移动。先把这里延伸，EX 延伸，这边延伸，这边延伸，再移动，这一点要移到这一点。接下来再移动，水平往内移10 ，F R15多重的，这边导个15，这边导个15，好，这边要导个10，所以 F R10，但是这边一导10之后，这边整条线都不见了啊。那我们先炸开来 X， 把它延伸，好 F R2，这边导个2，接下来把这里跟这里 Z 接起来。接下来画圆，我们用追踪 TK， 从这一点往上50，往左边24 ，Enter 结束追踪，它是 R12，同心圆 D 10，然后这边又牵涉到 X， 所以我们画一条直线，从这里小老鼠，它的长度是38，小于165度，就是这个角度是30度，所以一半是15度。好，所以从这里到这里是180，减掉15，所以等于165度。C D 11 C R12 C， 从这一点画到这里。好 ，C 从这一点画到这里 ，C 从这一点画到这里 ，C 从这一点画到这里。好，把这两个圆慢慢近色。接下来我们用 TR。好，直线 ，Ctrl 右键击切点，最外圈 ，Ctrl 右键击切点，这一条也是按慢近色。来处理这个 TR， 选这两个当边界，外面圆先把它杀掉，这样会比较清楚一点。TR， 选这两个当边界，外面圆杀掉。TR 选1、2、3当边界，好，这里杀掉。好，接下来处理这里 TR， 这个杀掉。好，这里让它延伸 EX。延伸，因为它是中心线，所以我们LEN T 3 3 3 3，很慢，近上，这里补画一条中心线，LEN T 3 3 TR， 这两个当边界，这个杀掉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画
M6的螺纹孔啊，IC 小老鼠6逗点10是量出来的 ，X 分解 offset 0.5，它深度是0.5。LEN D 2伸长2，里面这里伸长2，直线点一下它之后按 Tab 键，然后打小于31度，所以我们就一条任何长度31的角度，本来近色 F 按住 Shift 键。直线，直线，LEN D 3，好，这是轮廓。好，那它的位置呢？我们可以从这里决定 RAY， 这里，这里。所以我把它复制进来 ，CP， 一个是在这里，一个在这里，然后呢，另外这边也有一个。这个拿掉，这个也可以拿掉了。好，接下来这边有个中心线 RAY， 中心线在这里，所以我们提压，把这里当边界，这边杀掉。LEN D 3 3 3，好，这里有一个。有一个沟槽 ，IC 小老鼠3逗点7 F R 1.5，都从这边到1.5，这边到1.5，炸开来 X 移动这一点，移到这一点。提压，这里当边界，这边杀掉，直线画中心线，直线，直线，这一点到这一点 ，LEN D 3 3 3 3 3。RAY 射线从这一点投影过去，提压，选它当边界，这个杀掉。轮廓线。中心线1，中心线2，这条中心线2要近色，这边有一条，这里是虚线，但是它这里有一个剖面，所以我们先做 SPL。要把它关掉，长焦关掉。它从这里破，它要破出一个轮廓啊，提压。这一条是细实线，接下来 VR at point， 这个是从这里打断，然后呢？这边
一样 ，VR at a point， 这条线要从这里打断，所以这边是剖面的，所以这是细实线，这边是虚线。虚线，这边也是虚线，这个打断了之后，里面的是实线，外面的是虚线，外面这里是虚线。好，这边一样，这里有被藏到里面，所以这里有打断，所以一样是 VR at a point。这里从这里打断，好，这一小段是虚线。好，这个也被藏到里面，所以这个是虚线。好，那我们这里要做割面线。随便标注一个 X， 炸开来。LET 总长6，好，这个总长6，好，移动。这里要2倍大了啊，所以我们把它 SC 2倍，这个要总长6，所以要1半。好，这个再把它缩短。这个要把它改成轮廓线，移动。CP 复制，好，这是我们的所谓的割面线。好，接下来我们从这里回到这里来处理这里，偏移1，偏移1，偏移1。好 ，RAY 射线，最高这一点射线。最高这一点水平的，最低这一点水平的。好，那这边因为是偏移出来，所以只能做1的圆角，所以我们做1的圆角，所以先把里面这一段先剪掉。F R E 多重的，这2个做一个1的圆角，这2个做一个1的圆角，按住 Shift 键，这个跟它F Shift 键按着。Shift 键按着，这里打一个尖角，这2条线可以杀掉，这2条线把它接起来，这边一样 ，F 多重的，这边导一个1的圆角，这边也导一个1的圆角 ，Shift 按着，这边导一个尖角。Shift 按着，这边打一个尖角，这2条线可以杀掉。接下来把这个接起来，外面这一块就做好了。接下来 RAY 射线，我们从这里最高的这一点投影过来，
这一点投影过来，中心线投影过来，低的这一点投影过来，最低的这一点投影过来，好，低啊。中心线我们让它 L1、1、3，中心线伸长3，然后这边有个沟槽，所以我们 IY 投影过来，这个要中心线2，这个沟槽是虚线。这沟槽在这里，L，往这里往内4，画条垂直线，D 啊，这边到边界，好，全选轮廓线，中心线2。这边你看有很明显有重复，所以我们把这个杀掉。没，给它，这边是虚线。这个网孔也都是虚线，虚线。好，那我们就完成了这个。接下来我们来补画这个图，直线 CP 物质一分出来，旋转。转弧的90度，移动，把这一点对到这一点 ，IY 射线，从这里投影过来，从这里投影过来 ，IY 射线，从这里投影过来，从这里。投影过来，那我们就得到这一个是 REC， 我画一个矩线，从这一点画到这一点，接下来可以把这4条线杀掉，接下来再来 IY， 再从这一点投影过来。IY 射线，从这一点投影上来，从这一点投影上来，所以这个是在外面这里啊，在外面这里，所以我们把这个炸开来 X， 然后这边要导个1，啊 F， 啊1，然后这边要导个1。好，这边一导之后，这一条线就不见了，所以我们把这里补回来。好，直线 F， 啊1，这边导个1，好 T 啊。这里是直接杀掉就好，就得到这一个形状。好，
接下来这边有凸出来，在这边 R4这里啊，所以 RY。RAY 射线，这一点，这一点，这一点，所以这边，这边有一个圆角消失，它是这样下来，下来，所以我们用R1。所以我就把这个复制 CP， 复制到这里，很慢，随便找一点，接下来把它移下来，移下来，好提啊，选这两个当边界，这个杀掉。接下来T啊，选这个当边界，这边杀掉，这边杀掉，这边杀掉，还有这个杀掉 ，LEN DE 负 D， 好，这里面要缩移进来，好，这里有个。这里有个圆角消失，所以我们把这两个很慢，随便找一个点，接下来把它移动，垂直移到这里，没有移好，好，你如果要准一点，这圆角消失就 LEN DE， 我们用1，所以用负的 0.5 减掉1半。好，所以这边缩一半进来，缩一半进来，这里缩一半，缩一半。好，这是圆角消失。好，那因为它没有规定要用多少。接下来，RAY 射线里面的孔，所以我们在这一点1、2、3、4、5，T啊，这里当边界。这里应该导引出了，等一下 ，RAY 这一点，1、2、3，中心线，好，D啊，这两个当边界，这边杀掉，中心线 LEN DE 3。3，这边也要延长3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下面这里选起来，把脉建设到上面去。上面这里有个沟槽，所以 RAC。下面数3.4。X 展开来，移动，这用完了，杀掉，选起来，通过线。
新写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重新写2，这是虚线。虚线，边角消失的细实线 H， 使用者定义45度。那我们就完成了这个图的绘制，然后标尺寸。